Ei! Ei!算了，但我不想说太多废话，总被无情又被践踏，繁华的无情又被夺下，跌倒的害怕自己弱化，我的还爱着他，要赤脚走天涯。妈妈说我要快快长大，不吃还没留着鲜花，站在公屏的等着你还出去耍。我说的故事的简单的其实不复杂，特别的女生你有我特别的看法，像别人渐渐的惩罚，因为你吧一把洁白的盔甲，太阳照上有很多美丽的图画，夏天很多不是你的想法呀，哦哦哦，雪地上轻轻压着苹果的枝桠，哦，算了吧，我又想说太多废话，总被无情给一践踏，繁华无情给夺下，跌倒了，害怕自己被弱化，我却还爱着他，要赤脚走天涯，妈妈说。